叫伊解就是来为即个头铃，头铃头铃了后，后壁才有一个螺母会使调，调按调铃才落来，即个调到后手里拄啊好，拄啊好呢。免伤铃，免伤按了后，才倒夹铃。完全就是两个螺母再重逼就对了。对。伊迄调哦，你用即个安尼小可后手里，你调伤时伊就滴水啊。哦，你这要有迄个，我那即拢有啊。伊也调了无后手里就滴水啊。应该是咧换灯光的时阵去有即个走去。